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我认为对每个职场工作者都超级重要的主题。一场巨大的职场风暴其实已经在酝酿了，而它的核心引爆点就指向2026年。让我们先从一个问题开始哦，你诚实的问问自己，有没有感觉到现在的办公室气氛好像越来越怪，越来越混乱，越来越情绪化？不管是同事之间，还是你跟老板之间，那种紧张感是不是越来越强烈？如果你有这种感觉，那你不是一个人，而且根据一个古老的时间框架来看，我们现在感受到的这一切，恐怕还只是个开始而已。这一切的背后啊，其实有一个我们可能都没注意到的，一个非常根本性的转变正在发生。可以这么说，我们已经全面进入了一个由火所主导的全新时代。这就要提到一个古老的东方哲学，叫做三元九运。根据这个系统，从2024年开始，一直到2043年，整整20年，我们都处在所谓的九子离火运当中。顾名思义，这是一个由火元素主导的时代。那火代表什么？它代表光明、扩张、高涨情绪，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透明。所有以前能藏在暗处的东西，现在都会被这把火给一一照亮。你看这张表就非常有趣了，它很清楚地比较了我们刚离开的8运跟现在的9运。你看哦，过去20年是土的时代，讲求的是稳定阶级，所以呢，房地产、基础建设这种很稳固的产业就特别旺。但现在呢，完全不一样了，现在是火的时代，强调的是扩张，是个人，所以科技、心理健康、个人品牌这些就变成主流。权力结构也从金字塔变得扁平，女性领导者越来越多，而且资讯的流动是及时的，是你想盖都盖不住的。好，那在这个全新的火运时代里面，有一个时间点，我们真的要特别注意。可以说，这就是整个风暴的核心。2026到2027年，这2年会是一个真正的考验。这2年啊，在传统的纪年里面，有一个听起来有点吓人的名字，叫做赤马红羊节。这是一个火能量极度集中的时期。你看，火马、火羊，火上加火，所以它预示着非常剧烈的混乱跟冲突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间线，你就会很清楚这个压力是怎么一步一步堆叠起来的。2024年，火运开始，全球的能量场开始转变。到了2026赤马年，火的能量会冲到最高点，这会引爆大量的内部冲突。然后紧接着2027红羊年，就像是那种大火烧完之后的灰烬，很多旧有的结构就会在这个时候崩塌。所以关键来了，2026年的核心问题是内部燃烧。在命理学上，这叫做五字形。什么意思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火太旺了，旺到自己烧自己。那反映在职场上，就会变成主管们极度的偏执多疑，而员工呢，则是普遍感到焦虑不安。好，如果说2026是每个人的内心戏，那到了2027年，这把火就真的烧到外面来了，变成外部的秩序崩塌。所有旧的规则、潜规则，通通开始不管用，但新的规矩又还没建立起来。这中间就会出现一个权力真空期，让各种不公平的现象开始疯狂的滋长。那接下来，我们就来具体看看这股能量在办公室里会变身成哪3只，可以说是相当可怕的怪兽。第一只怪兽就是爆发性的职场霸凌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以前那种私底下的冷暴力，现在会越来越变成那种公开的羞辱式的谩骂？这背后其实有一个很清楚的连锁反应。首先，火的能量会不断刺激我们的神经系统，这就像一个压力锅，火一直在底下烧，烧到最后，
很多管理者生理上就撑不住了，开始失眠、暴躁、思考能力下降，最后砰一声，压力阀爆开，那些他自己也控制不了的情绪，就直接用公开羞辱的方式喷到下属身上。好，第二只怪兽跟这句话很有关系，光会照亮最黑暗的角落。没错，我们要谈的就是职场的性骚扰与侵犯问题。在这个火的时代，这类事情会一直爆出来，不只是因为发生的变多了，更重要的是揭露的效率完全不一样了。第一，火的时代嘛，根本藏不住秘密。再来，30到55岁这一代的中间女性力量正在崛起，她们更有能力，也更不愿意忍受这些不公平的对待。最后，现在是个人品牌的时代，社群媒体给了每一个受害者一个超级强大的麦克风，可以绕过公司，直接跟整个社会对话。第三只怪兽，我觉得是最根本的，就是结构性的不平等。你看这张图就懂了。问题出在哪？就是很多公司还在用上一个土时代的价值观在看人，比的是资历，比的是谁待在公司的时间长，比的是忠诚度。可是新时代的人才呢，我们追求的是火的价值、创新、影响力，还有做真实的自己。当你用一把旧的尺去量一块新的布，那结果当然就是各种不公平啊。OK， 讲了这么多问题，听起来好像很可怕，对不对？别担心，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，面对这场大火，我们手上有哪些工具可以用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五行相生相克嘛，要灭火最直接的方法，当然就是用水。所以第一个解方，就是在管理中加入水的元素来降温。水代表的就是沟通、冷静和情绪的缓冲。那具体可以怎么做呢？比方说，公司可以设立一个强制冷静期，在要做出重大惩处之前，规定主管必须先等个48到72小时。这听起来很简单，但超级有效。同时，建立流动的沟通管道，让资讯尽量透明。最后，提供专业的心理健康支援，从根本上帮大家把心里的火气给疏通掉。光有水来降温还不够，火烧得太旺，地基会不稳。所以第二个解方就是强化土的元素来提供稳定性。土代表的就是规则、结构跟安全感。这包括什么呢？比方说，评估员工表现的时候，尽量用数据、用 AI 来辅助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减少主管当下情绪的影响。再来，对于霸凌和骚扰，就是要有毫不妥协的零容忍政策。我跟你说，在一个混乱的时代，一个清晰稳定的规则，才能给员工最需要的安全感。好，最后我们把眼光放远一点，走过这场风暴之后，到底会留下什么？等待我们的又会是什么？有一位命理师李敬伟老师，他对这件事有个我觉得超棒的解读。他说2027年就像是塔罗牌里的死神牌。你先不要怕啊，死神牌不代表死亡，它代表的是旧世界的彻底终结，是为了要帮新世界开路。这句话很重要，它告诉我们，这场混乱不是纯粹的毁灭，它更像一个进化过程，把那些不合时宜的、靠着压迫运作的旧东西给淘汰掉。所以啊，这场风暴它既是危机，也是一个转机，它是一个提醒，让我们慢下来，稳住自己，同时也利用火的时代赋予我们的力量去发声，去创造。最后也想问问正在听的你，在这个属于火的时代，你选择用你的光去照亮些什么呢？